人员真的也是无辜的。来，陈明义，刚才小军讲到这个强制通过，第一个就跟事实不符合。每每说国民党做惨，一讲国民党做惨，好，国民党做惨，你耐心通话贵啊，你敢门怕贵，我你去提啊，你为什么要弃守？你为什么要弃守临时会？我要强调的，我要强调是，现在有很多穷忙族，有很多月光族，我们不是没有感觉，我们也很清楚，但是不要制造对立。你刚才种种的语言，吃到那碗饭，你会不会难过？我听了我都发寒，我怎么不会难过？我告诉你，有多少的过去的农民辛苦的耕田，也是公务人员养大的。哎，不需要。对不起，我的时间冻袂掉。对不起，我的时间。国民党耳通，对不起，我的时间。我要强调的是，我讲我无讲，我要全民动气。我要强调的是，但你无通气，用通气是你们搞的啊！我要现在先变成民进党的责任。我要强调的是，我不管你国民党、民进党责任。我要强调的是，我们说出每一句话，在这种公共殿堂上，不要把人家当做拱背心。我跟你讲的讲得很坦白话，我就说了，如果你是改革18%，我嘴巴塌起来嘛，你没有动18%嘛，没有动怎么会钱掉下来？对，我跟你讲，我告诉你，不要用那种背叛逻辑在讲话。这怎么背叛逻辑？18%，我问你，调了丑的推理还是不是18%？不是。18%，所以我先不扯这些了，我不。但是已经被调整了。好了，你的时间调整就是改革嘛。你的时间就讲。是在国民党反对之下，我们通不过。丢了。做的一个让步嘛，没有办法的事情嘛。民进党东西，哎，都这个民进党东丢，根本都让我们丢。我现在回来原点来讲，今天农民的辛苦，今天有人穷忙族、月光族，我们不是不知道，但是这不代表18%就有罪恶。刚才那位朋友，如果你用剧名的话，我告诉你，我到你家去给你下跪磕头，你真是勇敢。你为什么用笔名？这样子在媒体上面这样子丑化这个政府，你这么清高啊？10000块不领，我真的应该跟你下跪。他这样的叫丑化。我再告诉你，那8000块捐给谁？你收据拿出来。我陈明没去你家跪，我跟你姓。你为什么要笔名？我告诉你，这叫制造仇恨。你真的这么伟大的公务人员，你应该把剧名上来。我要强调是什么？我们在公共殿堂上面在讨论这些问题，街头访问，哪一个人不是在仇视公务人员？公务人员没有每一个人都像你这么清高。你可以不领10000，你还要捐8000。18%没有罪恶，错的是制度使然，你不应该让他退休的人比现职的人多。是啊，没错啊，没错啊。所以你要去讨论所得替代税率的趴数的上限，我接受。连战没有领20几万，你为什么不去做功课？大家叫以讹传讹。那制度使然，为什么国民党要用这种制度？我要强调的是，今天所有的制度使然，我们要不要改革？需要的。是谁制定这个制度的？是谁通过这个制度的？是国民党。所以在2005年、2006年，为什么大家可以有一个共识？退而求是去改别所得替代税率，就是因为动不了18%。他年轻的岁月付出去，他没有比农民差啊。农民种田，他也是在做事啊。我为公务人员讲话一点好处都没有。我家里面有公务人员，陈明，我先问你一个问题。我的周遭有很多是农民朋友，我想请教一下，可是不需要这样子。你也赞同这个争议的东西需要改革？那说话，你告诉我，国民党做了哪些改革？我要强调的就是，他做了哪些改革？所得税率如果超过100%，就是不合理。至于80%跟95%，我要告诉你，如果我是存30万的人。95%我都不是。现在通过这个法案，他做了哪些改革？你看到国民党哪些改革？所以我刚才一开始第一句话，小女回应我讲第一句话，是全叙部跟财政部跟执政党应该要说清楚这个计算公式。他现在告诉我5年省1亿，我不要说1年省1亿，你告诉我5年省1亿，你告诉我你怎么计算的？我现在最重要，你把联合报的版本，你把苹果时报的版本，你把自由时报版本各取所需，讲的都不一样。那全叙部，你给我你的版本，你就登报，清清楚楚算告诉我。OK， 原来这一次是大官被减少了。庶民不要说庶民啊，小吏合理化了，因为小吏认为说你肥高官受小吏，你受来受去受到我，现在国民党把它合法化，不管他是10万或者是50万，我都认为应该给他合法。那至于劳工的800万或者是900万，我们要去照顾他，你不能把这两个一讲到这个就说啊，有人没有饭吃，农民很辛苦，粒粒皆辛，我吃软饭我会不会难过？我会难过，可是我会难过不代表工人也有罪过。我要强调是什么？我们在讨论这个问题是国民党要提出一个论述，让你接受，让各位接受。我承认，全系部家讲的不清不楚。可是是不是各位讲的？国民进党18%，复辟，国民进党已经取消18%了，现在国民党恢复是这样子吗？我没民进党没有想来蔡委员一个制度的不合理哈，让公务人员那么处在一个这么尴尬甚至蒙羞的角色，谁应该负起最大的责任？来蔡委员。